十周年的时候心情也跟九周年的时候也不太一样，跟八周年也不太一样。就是多念了几本书，然后多写了几首歌，我觉得我的态度都一直蛮一致的，一样喜欢吃早餐，然后一样喜欢跟大家分享好笑或是很美好的事情，对，然后星座也跟十年前还是一样。哈哈哈。